这个是双纵丝，两头可以看这个大缝隙，对那个缝隙，先看一下，我看一下缝隙先，你看这个缝隙是很大的，可以了，看一下。这个缝隙，来，再来，这个缝隙大概有3、4个毫米左右。看起来非常的完美，看到没有？对，这个非常漂亮。